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剪映更新的音效。首先，我们打开剪映，点一下开始创作，选择2段视频。我们先来讲一下音效的基础知识，再来讲一下剪映的音效更新。点音效，这里有不少选项，我们可以点默认的选项，也可以自己搜索。输入自己需要的，点搜索。前面是名称，后面是它的时长。我们挑选一个自己喜欢的使用。这个就是我们添加的音效。点亮它，可以看到下面有许多的功能。我们想要改变它的音量的时候，就点这个音量。圆圈向右拖动，音量加大；向左，音量减小。第二个功能是淡化，给音效添加淡化，可以让它和主观的视频融合得更自然一点。我们分别调一下淡入和淡出，可以让它的开头和结尾更柔和一点。如果这一段音效里有我们不想要的部分，我们也可以点一下这个分割，把后面的删除就可以。然后后面的这个功能是降噪，打开这个开关，还可以对这段音效进行降噪。我们如果想要再添加一段这种音效，点这个复制就可以了。如果想要改变这段音效的时长和速度，我们就点下方的变速，圆圈向右拖动，速度加快，时长变短；圆圈向左拖动，速度减慢，时长增加。我们不想要的音效，就直接点下方的删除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来讲一下剪映更新的音效和画面联动。我们先按住音效，向后拖动一下。这个是未更新之前的版本。无论我们是改变视频的时长，或者是调换视频的顺序，这个音效始终在原来的位置，不会跟随画面移动。新版的音效，我们无论是改变视频的时长，或者是调乱视频片段的顺序，音效都会跟着原画面的位置移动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调好了音效以后，即使视频片段发生变化，它也会和原画面在一起，这样就会很方便我们后期的剪辑。好，今天我们就和大家分享这些，以后我会继续和大家分享剪映的小知识，希望你们关注、转发和收藏，我们下期再见。